大家好，我是桑普，欢迎大家来到小讯台湾 Plus 这个节目。那上个礼拜呢，在香港发生了一个重要事情，然后那个震撼力一直延烧到台湾。那当然呢，台湾那个棒球世界第一是非常兴奋，但兴奋声音过后，我们也要回归日常生活的时候，也要了解一点。好，就是香港发生了一个重要事情，就在11月19号，就是香港法院针对国安法47人案初选案判刑。那这个案子判刑的人是等于是一个香港版的美丽岛大神，而这个事情也影响到台湾很多事情的反省。我在过去的礼拜五也出席在那个济南路上面有一个集会，司改会举办的集会，我也发言。那小讯台湾 Plus 也有全程的直播。礼拜一的早上，也是在那个立法院的那个会议室里面，有一个由彭明敏文教基金会那举办的一场记者会，当中你看得到那个台湾教授协会、台湾北社、香港编程青年，我的那个台湾香港协会，还有关于那个各大学不同的年轻人，从研究生的到本科的，到青年民主的协会的，都一起来到这个现场来力挺，还有经济民主联盟的朋友们也来到这一边。这个是等于香港的议题得到台湾非常大的关切。其实为什么会这么关心呢？第一个，因为香港跟台湾都面对同样的中共的威胁。第二个是从香港的例子可以反省得到台湾的问题，其实也是3个大字可以囊括：法律战。香港被共产党完全那个腐蚀跟镇压，其实靠的利器就是以法律当作统治工具。法律再不是一个公平的生活规则，变成是一个集权者打压人权的重要工具的时候，你就知道非常的严峻。台湾在白色恐怖时期遭遇到非常大的磨难，那现在已经从苦走到甜，居安也要思危。香港呢，是从盛世转到现在的衰世，那我们现在要怎么办呢？那你也看到我坐在这个地方，不在香港，才能够清新直说，把真话讲出来。但如果我现在在香港，根本没有办法讲真话。所以我非常感谢有台湾这片土地的地方，也有小讯台湾 Plus 这个平台，给我讲这些肺腑之言。这一场在2020年的初选，我也有参与。我不是候选人，我是投票人。有61万，不是61个，是61万的香港人投票支持这个初选。那为什么不抓我们，不通缉我呢？偏偏要抓那个候选的跟组织的47人，当中45人被定罪，罪名是串谋颠覆国家政权。他们只是想说，在未来香港立法会的竞选前举办一个民主跟本土派的初选，透过一个体制外的初选，能够有共同的政纲，要实现反送中的5大诉求，就需要联合起来，成为国会的，不是国会，是立法会的多数过半数，然后可以否决财政预算案，按照基本法的机制，允许立院否决财政预算案，启动特首有权去解散立法会的机制。这个是完全写在基本法的。那戴耀廷就完全按照这个想法来去组织这一场的那个初选，结果呢，全部的人都因为国安法的原因串谋颠覆国家政权被抓。立法会是国家政权吗？否决预算案就等于国家政权被颠覆吗？完全没有。用这个说法来跟国家安全扣上帽子，目的是什么？就把所有现在的香港的头面民主派人士通通抓起来，一网成擒。就好像当年在美丽岛大审，1980年的美丽岛大审当年，要把所有人按照那个不同的人士聚而迁之，在高雄的那个晚会的活动里面，全部把他抓起来，
然后逃离的也要把他逮捕归案。那当时有2条1，唯一死刑，美国压力，最后才是很多人没有真的是被枪决。那你看到是很多的勇士，当时冒着这一种白色恐怖风险，也是继续在泛滥。香港这批人呢，他们也不知道这么严重，结果通通被抓起来。所以本质上是一样的，打压言论自由、表见自由，还有政治自由，就完全不给大家有任何的空间可以回旋。那这个情况大家看到是政治的迫害。那你看到国安法官的制度，就等于这几个法官决定了这些人的命运。他们被判刑4年2个月到10年不等。最重的是，我非常认识的、非常熟悉的戴耀廷教授，47个人里面，其实过半数我都素有相识，都互相认识。而且戴耀廷教授是大家相知相遇一个非常长的时间，所以听到他的消息，我非常的悲哀，也非常的愤怒。我也不知道何年何月能不能够再见到他。他要关到2032年的5月。那另外一位同案的被告周嘉诚也要被关到2034年的时候才能出来。那这个看得到是非常重的一个刑罚。那据我所知，戴教授也在监狱里面呢修读神学，因为他也是非常虔诚的、虔敬的基督教徒，所以他对于那个宗教的哲理非常有兴趣，也对于日本跟各国历史非常有兴趣，对于文史哲也是多有钻研。他在单独囚禁当中，一天只有2个小时时间可以离开监狱，能够到外面去。那我也为黎智英先生鼓与呼，因为现在呢，他的处境非常的严峻。同样的，他被单独囚禁，但他跟其他人不一样的地方是，他被遮蔽了天然光，没有办法让自然光能够透进他监狱里面。你想想看，当你年复一日、年复一年、月复一月、日复一日，被关在一个暗室里面，这是什么一个情境呢？是暗室培育吗？是一个恐怖分子、黑帮分子所为吗？当夏天的时候，连透风的机会都非常少。平常有白天的时候，阳光透进的机会非常低。你想想看，对一个人的身体跟精神健康有多大的侵害？他的儿子黎崇恩也在外国的传媒访问底下透露出这一点，也希望大家关注这个不是一个简单的事，不是用土城看守所的事情来看香港。我从香港来，我也觉得非常的愤怒，为什么会搞成这个样？那因为共产党的肆虐是没有底线、没有红线的，所以我想大家千万不要相信共产党。一国两制、港人治港、高度自治，通通都是谎言。就在今天，中国全国人大法工委的副主任张勇来到香港，表示一国两制不代表一个社会主义、一个资本主义制度，我就非常的愕然。他说，一国两制是代表一个是社会主义制度，一个是由中国全国人大决定用法律形式决定的制度，当然也可以用法律形式来修改的制度。第一个，香港的资本主义包括港币的存续，包括联系汇率，包括低税率，很可能很快就没有了，因为资本主义不是香港的制度，可能完全并成一致。第二个，他说港人治港不完全由港人治港，中央也可以治港，这个当然大家看得到，但他是说摆明撕开脸皮说不是港人治港，港人治港是其中一些成分是港人治港。但你看到澳门的陈浩辉他是京人治澳，以后会不会派一个北京人、上海人来治香港？绝对有可能，因为他说他是港人就是港人，就算他不是港人，说不完全需要有港人治港吗？这是随他来解释。第三个，高度自治
他说香港的特区的高度自治制度跟民族自治的区域一样。什么叫民主自治区域？藏、江、蒙。各位，你到西藏去，你看到那些藏僧能够自由流动吗？自由迁徙吗？你到新疆去，再教育营就是集中营啊。这些情况可能以后在香港会逐一出现，他要驯服香港人。所以这个张勇，这个全国人大法工委的那个副主任，敲响了警钟，进入到镇压香港的第二阶段，可能比前一阶段更厉害。我离开香港，我讲这些话是对很多香港依然有的朋友是非常大的一种那个泼冷水。但我说的话都是客观上会出现的事情。那面对这个情况，我们要坚定不移的，不要以为九二共识、一国两制台湾方案是台湾可以接受的。当有政党，当有人去不断跟你说这样的话的时候，一定有鬼。我们要懂得投共未必有好处。在这个案件里面，有3位被告是被引诱，最后成为了控方的证人，就金手指去指证那些其他的被告。结果呢，他们都判重刑，他们没有特别扣减。另外一个重点是，认罪跟不认罪，刑期可以差2年以上。再来的一点是，跟暴力的罪行跟非暴力的罪行基本上是完全一致，等量齐观。可见这个香港的情况不容乐观。那我在此也是呼吁几个重点哦。第一个，台湾的朋友们，希望你们能够关注那个香港的状况。香港的状况是现在进行时，并不是过去式。香港的政治局势跟人权状况急速恶化，但我也看到很多香港的独立书店，很多的新闻媒体，尤其是独立小的新闻媒体，还有很多人排着一整天晚上，冒着台风排队去听审，200多人都是47人被告的支持者，他们希望去听审。这一种傲骨依然存在。那希望大家多多了解香港实际的状况，并不是完全沦陷跟变质。第二，我们知道台湾，如果说台湾人觉得说不关心政治，希望你知道，非必要不要到中国去。台湾的李明哲、李孟居、杨志渊、富察，香港的黎智英、戴耀廷、黄之锋、何桂兰，都是成为中共狩猎的对象。今天可以一个头面人物可以帮你抓你，一些非头面人物，你以为没事，有人去构陷你，最后你还是被抓走，结果百齿莫辩。第三，支援。那大家知道，这个除了声援之外，也看到台湾政府也通过一个关怀香港的专案计划，帮助一些因为政治原因而来到台湾的朋友们。法源根据是《港澳条例》第18条。那希望这个能够落实，也希望这个能够持续。对于一些因为政治原因而落难到台湾的朋友们，能够给他们一个安身之所。同时呢，也要了解在身心健康跟心理创伤方面呢，提供必要的资源，让他们能够融入这个社会。也同时给大家一个非常重要的启示是，我们也需要看看跟国际社会怎么合作，让部分的人士能营救。川普在竞选当时他是说过100%可以营救黎智英。那这个事情除了美国能够做的话，台湾如果在美国的联盟底下能够做更多，我觉得是非常欢迎的。另外，我们也看得到，那个对西藏的17条协议，对香港的中医联合声明，
对台湾的一国两制的台湾方案全是骗术。中共是擅长欺骗、威胁、售买、渗透、分化、腐蚀、改造这些手段，来摧毁一个国家、一个民族的主权、人权、法治、民主、自由。目的就是破坏以规则为基础的国际秩序，称霸世界。那香港是中共的嘴中肉，台湾是中共的眼中钉，在中共眼中是同类的，香港跟台湾都是中共的猎物。认清敌人，拒绝相怨，抛弃愚蠢，勇敢积极，正是台湾当务之急。第五呢，我们看到有抗战的一面，这个更重要。我刚刚讲到法律战，就是那个 lawfare， 就是法律战 ，LAWFARE。这个概念是什么意思呢？是说用法律作战来形成一个规则的改变，规则改变所产生的恶性跟持续性，往往比舆论战跟心理战来得大。舆论战跟心理战可以通过这个真相的呈现，可能改变舆论，改变心理，但法律战定了就是定了。香港被摧毁是因为法律战，逃犯条例当时要求把部分港人送中消失，启动了反送中的抗争，结果导致了国安法跟23条立法，还有现在这一堆的审判，还有未来要摧毁一国两制、港人治港、高度自治最后的那些常识性的解释。法律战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点。台湾呢，大家想想看，宪法诉讼法，我们礼拜五讲的道理嘛，瘫痪台湾的违宪审查机制，国民党有利益吗？表面上有。毛泽东有一句话：1万年太久，只争朝夕。但你只争朝夕，换到4年之后，换你当总统，民进党是立法院多数，你这个规则也对你有好处吗？他不管，对不对？但这个不管对国民党真的有利吗？你瘫痪一个宪法法庭，对翁小玲们、吴宗宪们真的有利吗？你坚持一定要挡掉赖清德总统，对于那7位大法官的提名也不跟他瞧，而且要推到12月26号才跟他审议7位那个被提名的大法官人选，这个不视为重点，说现在就要去推动这个宪法诉讼法，所谓何事？根本没有常识可言嘛。所以你在为谁来帮忙呢？你是不是中共的同路人呢？这个答案肯定是肯定的。你是中共的同路人，才推动宪法诉讼法的修法，来分化、瓦解、瘫痪台湾的违宪审查制度。那另外还有最近民防法，以前取巧性有提案说民防不用去帮助国防，被退回程序委员会。现在叶元之有个提案说，那个20岁以下的朋友们的年轻人们就不需要接受民防的那个训练，甚至高中以上的学生也不用上那些学校的防护课。那所谓何事？青年上战场，常常用这个字来形容民防的训练。各位，如果我们不准备，如果我们没有展现出台湾国防、民防、新防的实力、意志，那请问美国为什么会帮我们呢？我讲了无数次，在这个节目上，美国要帮台湾的重点在于台湾能展现意志。川普最近任命的副国家安全那个顾问啊，就是黄之汉，他曾经访问台湾，讲过类似的话。台湾的展现意志不在于国防预算而已，而是要在我们的文化、观念、政治上面呈现出我们要坚决捍卫台湾的决心。否则，美国为什么要帮台湾呢？所以我相信呢，这个问题是我们内部的敌人非常多。民防法、宪法诉讼法是我2个非常重视的法案，因为这2个法案基本上是摧毁掉台湾的
民防实力跟违宪审查制度。没有违宪审查制度，我们的法治基本上是崩溃边缘的。所以这一点大家必须要了解。香港是行格示进，欲救无从。台湾主权独立，有可为。今天的香港不是明天的台湾，但前提是台湾人必须要有意识去捍卫自己的国家的主权、宪政民主的秩序，否则绥靖、投降、堕落，只会换来灭亡跟失败。那另外更加注意的是，在3党的考察上，民进党呢是强烈谴责港府参与公民运动的港人继续全面的清算已经把香港从过去的中国民主试验场沦为埋葬民主的修罗场，证明一国两制只是谎言，呼吁尽早释放所有遭政治迫害的民主人士。而且总统府跟行政院也发表了有关的声明，严厉谴责，高度关切。民众党即便有很多朋友都不喜欢他们，但他们也是严正谴责跟坚决反对高压集权统治，呼吁中共呢能够正面回应国际社会的关切。唯独国民党表示一贯秉持对于民主自由的坚持，但这样的判决无助提升香港人民对于中共治理的认同，把中共的独裁专政称之为治理，然后好像暗示香港人民已经对中共的治理有认同，只是无助提升。这样的花言巧语，看到很多人心中都知道，国民党没有谴责中共，整篇的东西只是轻轻带过，而且用无助提升港人对中共治理的认同，这个说法完全是一个荒谬的说法。而且国民党的立委还要乱扯到提倡难民法来谴责执政党，我相信是完全文不对题，借题发挥，借谈香港议题搅乱舆论焦点，加剧分化恶斗，根本是一个荒谬的情况。我希望很多国民党的支持者也是有觉悟，我相信很多国民党支持者没有这么糊涂，他们糊涂选了国民党了 ，OK？ 但是他们心里面是不是等于说不理香港？也不是，我接触的许多的都是非常关怀香港。我希望你们跟你们的民意代表说清楚，这样的国民党我们不要，这个事情我们不是要这样的一个党来去处理，不是要用这种中共同路人继续来工作。如果两蒋还生活，这一些国民党的那些当政的人士们，我可以肯定各位早就已经被枪毙了，最后还是有制裁。有很多港官、官员、议员、法官、警察、国安人员，他们到香港到台湾来，他们从香港跟中国到台湾来，还有他们直系亲属，应该要予以禁止入境。即便台湾可能没有办法像很多外国一样展开一系列的制裁措施，包括冻结户口等等，因为美国有 SWIFT 可以控制银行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工具，但台湾可以做的是禁止入境吧，不要让这些人搅乱台湾，把台湾当作他们这个警察站或者一种统战的基地。所以我们要响应，现在美国国务院已经对于那个香港官员寄出新的制裁，根据移民及国籍法实施新的签证限制，而且呼吁香港立即无条件释放45人以及因为类似原因而被拘押的政治犯。那美国国会及行政当局中国委员会也强调，通过香港经济贸易办事处认证法案的迫切性，这是美国做的事，刚刚做的事。我相信台湾也要跟着整个国际的潮流来走，不要只看台湾的国内新闻要了解说这个只是个头盘，未来川普当政，
对于这个香港跟中国会实施极限施压，包括巨额的关税，台湾应该跟。当美国要实施对于这个制裁措施的时候，台湾也不能成为落人于后的地方，应该要跟美国的制裁措施基本上同步，达成实际上的极限阻吓、营救跟保护的措施。友善只闻空谷足音，应该要对等、尊严的配合美国，针对中共实施极限阻吓。不论大家是台派还是中华民国的反共派，都应该携手一致，在这个地方团结一心对抗中共。不仅仅是为了香港，更重要是为了台湾，是为了台湾的存续，我们一定要做好这一点。台湾必将继续光照，中共的末路也会提速，香港光复的愿景必定重临。谢谢大家，我们下次再会。